听众朋友您好，欢迎收听本期的今日关注，我是主持人马北然。今天呢，我们请到的嘉宾是美国阿兹海默症协会北加州北内华达州分会华语社区的教育推广专员欧小荣博士。欧博士你好。北然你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欧博士，能不能在节目当中呢，跟我们大家来介绍一下美国阿兹海默症协会呢，是一个什么样的机构？阿兹海默症协会是一个非牟利的机构，我们的愿景呢，就是一个没有阿兹海默症的世界。阿兹海默症协会可以为你提供24小时全年无休的阿兹海默症相关的资讯，包括有关阿兹海默症的协助资讯、社区资源的转介，以及其他协助你对抗阿兹海默症的机会。协会的分支遍布美国各地，然后阿兹海默症协会是在阿兹海默症照护支持与研究方面居引领地位的自愿性的健康组织。我们为所有受各种失智症影响的个人及家庭提供多种的服务，包括阿兹海默症啊、轻度认知功能障碍啊，还有比如说雷维体型的失智症、血管型的失智症啊、帕金森氏的失智症、额颞叶型失智症、其他所有相关的失智症。美国阿兹海默症协会呢，为阿兹海默症患者及照顾者提供的帮助和支持都有什么呢？我们提供的服务包括提供支持，我们为阿兹海默症及相关失智症的早期患者提供专门的互助团体聚会以及相关的资讯，通常在这些早期患者聚会的同时，也与家人也有相应的聚会。然后照顾者呢，就可以参加我们协会提供的互助学习团体，或者直接请教我们的家庭护理专家，那专家就可以建立护理计划以及如何处理一些困难的情况，那方面提供一些协助。还有就是我们提供教育的机会，给家庭或者是专业的照顾者都可以从我们协会的社区讲座、专项的会议以及免费的手册啊，或者是我们其他的出版物方面获取一些资讯。那我们为大家也提供各种的资源，我们协会网站提供了很丰富的阿兹海默症资讯，它包括疾病的资讯啊、最新的研究进展啊、临床试验或者诊断的那个中心、社区的资源，还有这些注意安全方面的事项以及如何参与等等。所以我们协会的网站跟资讯电话都有多种语言的支持。欧博士，失智症和阿兹海默症有什么区别呢？这个很多朋友都会混淆了这两个概念，就是以为失智症就是阿兹海默症，阿兹海默症就是失智症，其实这两个是不同的概念。失智症通常的是讲一个那种症状，就是说它严重的丧失认知能力，以至于会影响到日常生活的进行。他们出现的改变可能是包括这几个方面，比如说你的记忆力下降，有些是语言能力的下降，或者是思考能力、判断能力，还有就是方向感，还有一些人有一些行为的问题，或者是个性情绪的改变，他的计划跟组织的能力也可能会受到影响。那阿兹海默症呢，就是引起失智症的最主要的原因。阿兹海默症它可能是占失智症的患者里头大概60%到80%，然后引起失智症的其他的原因包括是，比如说血管型的失智症，或者是混合型的失智症。混合型的失智症就是说，他患者就是引起这个失智症不是单一的原因引起的，可能就是还有其他的原因，比如最常见的就是那个血管型的失智症。通常将近一半以上的阿兹海默症的患者可能都是有混合型的那个失智症原因，因为他也有血管型的原因在里头。那除了血管型失智症，还有其他的，比如说雷维体型的失智症或者额颞叶退化这种，都是其他类型的失智症。如何确定自己是否患有失智症呢？那我们通常就是说，就是你不能自己去确认自己患有失智症，你需要去看医生。最简单的就是说，你就是认识到自己有一些就是一些早期的征兆，就是好像
会不是很正常的，你就去找你的家庭的医生，然后家庭医生给你做一些比较就是常规的检查吧，就是说看看做一些血液的检查呀，或者是问一下你的症状啊，然后就是还有就是跟你的家人可能了解一下你有没有一些家族的病史啊那样子。那通常他会就是说我们说诊断这个阿兹海默症，就是没有一类专门的医生可以就是单一的一个检查就可以检查的出来，那许多人都是要 与他们的家庭医生先联络，然后了解就这种症状正不正常，然后家庭医生做一些最基本的检查，然后很多时候那如果是有点不正常的话，他会就是给他去转去一些专科的医生，比如说精神科的医生，或者是精神科的医生主要就是诊治大脑或者神经系统的那个疾病，然后或者是精神病科的医生，就是专门诊治影响情绪啊或者思维方式的疾病，还有心理学家接受一些测试的你的注意力啊或者是你的记忆力啊，你问题解决的能力以及语言啊或者是其他心理功能方面的那些方面的那个功能进行一些评估。那对这些进行评估的时候，你就是要医生可能不单是跟患者去看，他可能还要约见家人或者是跟这个患者比较熟悉的朋友那样子，因为很多时候就是患者可能觉得自己一切都很正常，但是家人可能就会注意到他有这方面各方面的那个问题，可能他自己都不是很了解，或者是有些人自己不大愿意是承认的这种问题。那医生的评估他通常是会先进行一些比如说评估你的饮食啊，检查你的血压啊，听听你的心脏啊，或者是收集一些血液的或者尿液的样品，然后就是检查看看有什么，比如说你有没有贫血啊，糖尿病啊，肾病啊，或者肝病啊，或者是缺乏某种维生素啊，有些人可能是甲状腺功能异常或者心脏或者血管的问题，那所有这些问题都可能导致你的思维的那个错乱或者记忆的问题，或者是很多是类似失智症的其他的症状，然后那个医生就要先做这方面的检查。那还有就是他进行那个神经方面的检查，那医生通常就是就是这种神经科的医生，他就是看看那个患者有没有可能出现一些可能引发大脑功能障碍的问题，而不一定是阿兹海默症啊。比如说他可能测试患者的一些反射的作用啊，平衡啊，或者是你的眼光的移动、语言啊，或者感觉。那医生寻找这些问题的征兆，就是是不是轻微的或者是严重的中风啊，或者是帕金森氏症啊。有些人可能是一些脑部的肿瘤，比如说脑积水啊，还有就是可能其他玄鬼，就是记忆力或者思维能力方面的那些病。医生的神经检查可能还包括一些，比如说 MRI 就是那个核磁共振，或者 CT 就是电脑视程的成像，这些 MRI 跟 CT 的那个结果可能就可以显示你是否有脑部的肿瘤，或者轻微或者严重的中风啊，或者是你比较严重的一些头部的那些创伤造成的一些损毁或者是脑积水。然后还有就是说他做完这些测试以后，他可能医生就是让这些结果然后告诉你的那个家庭医生，然后给你说你很可能是阿兹海默症这个诊断，就是没有百分之百的像你究竟有没有糖尿病，然后你测一下你的血糖你就会知道，那个诊断这个阿兹海默症的过程是比较复杂，然后就是基本上要做很多的检查，然后不是一个单一的检查，可能医生要叫你再回来过一段时间再回来做检查，做一些跟踪，然后多种的检查，然后给一个综合的诊断那样子。
所以我们就推荐，就是病人，就是你如果有些症状，就不要自己给自己做一个诊断，我肯定是得了阿兹海默症或怎么样，可能真的是要去看医生，然后让医生做一个很全面的那个评估。欧博士，您觉着啊，什么样的生活方式能够降低罹患阿兹海默症的风险呢？什么样的生活方式？那我们知道，就是阿兹海默症的引起阿兹海默症的那个原因有很多，可能也比较复杂。它主要是几个方面，一个是遗传方面的，一个是环境方面，一个就是生活方式。那我们知道，遗传跟环境，我们能做的吧？毕竟是很有限，我们基本上是不可以改变什么事情。那么我们唯一有就是能够掌控的，就是我们可以选择一个我们比较健康的生活方式。那主要是体现在几方面的那个策略吧。我们说就是你要保持你身体健康，然后多运动，然后还有饮食跟营养，再一个就是认知的活动，就是要挑战你的头脑。还有就是社交活动也很重要，这我们有一个就是怎样保护你的头脑的十个方法，就是说，开卷有益，就是你要就是增加你就是你头脑的那个刺激你的头脑的那个活动，比如说多读书啊，学一点新的东西啊，或者是做一些要动头脑的游戏，比如说麻将啊或者脑筋急转弯的那些游戏，就是怎么样要就是用脑多的，可能就是可以降低你的这个风险。还有就是比如说你停止抽烟，或者是保护你的心脏的健康。我们说心血管的健康跟你脑部的健康就是密切联系的，就是我们说人是心脑相连，我们都知道我们的大脑是控制我们全身的器官，然后很重要，但是大脑的重量可能占你就是总体的体重可能只是很小的一部分啊，你的大脑的重量可能只有3磅左右，那你100多磅的一个人。但是我们知道心血管就是心脏每次收缩 pump 出来的血，就是供应全身的那个血液的供应，有1/4是供应到我们的大脑，所以是很不成比例的。所以大脑就是对于你心血管的健康是非常的敏感，所以所有对你心血管健康有好处的那种生活方式都是对你脑部健康有好处的。所以比如说我们要说如果你有高血压呀、糖尿病啊这些，你可能就是要控制好，要去看医生，要吃药，然后控制在正常的水平。然后如果体重过重，你也要就是跟医生就是配合，然后就是控制你的体重。还有就是说健康的饮食很重要，就是说我们要注意就是比较均衡营养的饮食，比如说摄取比较低的脂肪啊，增加蔬菜和水果的分量啊，然后这些都是有助于降低你的这个失智症的风险。还有一个就是说运动，就是所有就是我们都知道，就是做一些运动就是能够就是定期吧，不是说你可能不能保证每天都运动，但是起码比如说一个星期我运动5次，然后每次大概有20到30分钟，然后最好是就是有规律的，就是说稍微有一点强度的那个运动，就是能增加你心跳的次数啊，促进你血液循环的那种运动，可能就比较有效。还有就是说社交活动也很重要，就是说经常的语言交往。我们说很多老人他可能自己也不一定是跟那个子女一起住，他可能自己住在老人公寓，或者是自己跟夫妇两人就是自己住，然后他那个社交活动很有限，特别现在是那个疫情的阶段，他们也不出门。那我们就说社交活动很重要，就是说你即使是不能就去探访你家里的长辈，可能也要去打打电话呀、视频啊那样子，就是有人每天跟他聊天啊，然后他又
就是每天过得很充实，就是不要就是无所事事的在家里发呆，或者是看电视这样子。所以社交活动很重要。他即使就是如果你是自己本身就是上了年纪的长辈，那你可能不一定每天都有很多的聚会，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那你可能就是可以多给就是朋友打打电话呀，或者是跟家里的那个小孩啊，或者是那个孙辈啊，再打打电话聊聊天啊，这些都是说很重要。然后再一个就是有那个充足的睡眠吧。我们知道睡眠跟那个我们脑部健康很有关系。我们以前可能都很多人都忽略了这方面的那个重要性，就是睡眠的重要性，以为睡眠就是你就是很被动的躺下睡觉，然后身体的很多功能就是在这一个休息的过程。其实不是的，睡眠的时候就是特别是深度睡眠的时候，你的大脑里头就是在做一个很多的活动，就是说清除你白天就是产生的一些废物啊、毒素啊，这些都是在你睡眠的时候排去的。所以就是说，你如果睡眠不好的话，就也是会影响到你的脑部的健康。还有就是维持心理健康的建设吧，就是我很多人就是比如说中国人比较或者是文化的关系，可能就觉得忧郁症不是一个病，所以有些人就是精神压力很大，然后有一些忧郁症，他们也觉得不是一个病，也不会去寻求医生的帮助，或者是跟家人来讲这个问题。那其实这个是很重要的。那如果你自己觉得压力很大，或者是你感到焦虑或者忧郁，那应该是寻求帮助、接受治疗，这都有助于就是降低你的失智症的风险吧，这好多个方面。阿兹海默症有什么预防的办法吗？目前来讲，阿兹海默症我们说是不能预防也不能治愈的一个疾病，所以就是说，预防跟降低风险，可能有些朋友会混淆了这两个概念，以为预防就是那个，我们说预防就是说你做对了，你就不会得这个病，那阿兹海默症是不行的。就是我们现在还没有一个办法可以预防阿兹海默症，但是我前面提到的，就是那些几个方面都是可以降低你的这个阿兹海默症的风险。阿兹海默症的治疗，这从就是药物方面来讲吧，就是说现在 FDA 是批准了几种药物，但是这些药物都是治标不治本的。就是说，它可以缓解这个症状，但是不能就是影响这个病情的继续的恶化，随着时间的推移继续的恶化。所以现在有两大类的那个药物，就是一类是胆碱酯酶的抑制剂，它就可以防止这个乙酰胆碱的分解。乙酰胆碱是一种神经递质，然后，这一类的药物就是，比如说，Alisab 啊、Aspirin 啊、跟 Rexedan，然后这些都是那个 brand name 嘛，这些都是已经获得 FDA 的批准，用来治疗就是比较是早期跟中期的这个阿兹海默症。还有另外一类就是Lambda，我们说就是，它是就是主要作用是调节这个谷氨酸的活性，就是谷氨酸也是一种神经的递质，然后就是说，它是谷氨酸受体在脑部的受体，我们说 MMDA 受体的一个拮抗剂。那这种药物呢，也是获得 FDA 的批准，它主要是用于治疗就是中度或者是严重就是后严重程度的阿兹海默症。那主要就是这几个药物方面的治疗。还有一些药物，就是说它不是专门针对这个阿兹海默症的，而是说会就是治疗由于阿兹海默症引起的一些行为的症状。那所以就是这要用到这方面的药的话，它就要搞清楚你这些
行为的问题是不是一定要用药物来进行治疗，那我们就是建议就是最好是不要用药物，就是找出他那些引起这些行为的原因啊，然后怎么去应对一些方法，可能是很多情况下是不需要用到药物的，但是到了最后其实他也没有办法，或者他的行为的问题可能是会危及到这个患者或者是患者周围本人周围的那些家人的一些人身的安全的时候，可能就是医生要考虑用药物来控制他的那些行为的问题。那就是说他就是有一些这一类的药物，就是控制他的行为的那种药物的治疗。再一个就是有一些我们说如果你是早期得到诊断，你还可以参加一些临床的试验就是我们说 clinical trial， 就是这种就是说如果你有参加这种试验，你可能就是得到就是可能会更好的照顾吧，因为他要定期做一些评估啊那样子就是如果大家有兴趣的也可以上我们协会的网站去就是报名，就是那个叫我们叫trial match， 就是临床试验的配对的这个服务，然后你就是报名参加了，然后就是很多很多的那种临床试验，如果他发现你的状况是合适他们的那个标准的话，他可能就会联系你，看看你有没有兴趣参加那样。我知道在4月24号呢即将举办携手扶持重新开始失智症与你我线上视频讲座，您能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个讲座吗？对我们知道这个阿兹海默症跟失智症的患者可能都要面对很多特殊的挑战，那我们在4月24号那一天就邀请你一起来就是了解就是了解失智症或者是轻度认知功能障碍我们叫MCI， 还有就是阿兹海默症这个疾病就是会带来的影响，以及我们应该如何因应，就是缓解一些行为的问题，就是刚刚我提到的，就是有一些行为的问题，我们要明白行为问题背后的原因，然后我们怎么去应对，还有就是学习那个正念，就是 mindfulness 带来的好处。那我们请了这个UCSF， 就是加州大学旧金山分校的那个神经科的教授郑文丽医师来讲，就是轻度的认知功能障碍失智症跟阿兹海默症，然后我们还有一个就是阿兹海默症协会的社区教育讲师张义群呢就会跟我们就是说明就是怎么一些阿兹海默症相关的那些行为的问题，我以及我们怎么去应对的方法，还有就是美华慈心关怀联盟的创办人陈明慧护理师，或者以及美华慈心关怀联盟的一个正念的自我照顾专案的负责人会跟我们怎么去用正念来进行一些自我的照顾，就是 mindfulness 那个 meditation。 上网报名的网站是 tinyurl.com 然后2021online chinese app 就是 onlinechinesed 就是 tinyurl.com/2021onlinechineseapp， 你可以上网来报名如果大家记不住这个网站呢，也可以就是直接给我们打电话，我们的电话是408-372-9943 408-372-9943或者是 send 那个电邮就是给我的同事张佩玲，他的电邮地址是 pchang@alz.org。 好，这几个方法就是你电邮或者是打电话或者是直接上网都可以报名。好的，谢谢。那么今天呢也是由于时间的关系，本期节目在这里就已经是接近了尾声，感谢收听，我们下期节目再会。谢谢伟然，也谢谢各位听众，再见。